嗯，谢谢米蛙哥，全新雇佣兵现身，传奇雇佣兵，新的雇佣兵啊，什么新更新之类的。晚上与这个雷埃夫斯港与菲迪亚斯碰面，我有点忘记我们任务到哪里了。我来看一下，我们现在这个章节有两个升级长矛，碎片不够。来自黑暗，这是另外一个章节。放逐，被委托要影响投票并放逐一个看似无辜的人，但亚历克西欧斯若想要参加伯里克里斯出名的交际酒会，就别无选择。这是另外一条线吧？哦，逃离雅典，我们大家离开这里。感觉我记得印象中好像是有牵扯到政治吧？啊，有点失忆症了。怎么不用 No No Life？ 我今天放假啊。我今天又没有工作，哎、欸，也不对，我每天都在工作，应该是说我今天不在 No No Life 就是了。I might have a job for you if you're as good a fighter as I've heard. You've heard of? 你很能打吗 ？Go to your head. I hear about everything that happens in this city, Mystios. With flattery like that, how could I possibly turn you down? I'm not trying to flatter you. I'm trying to hire you. 斯巴达军的目标，我很乐意听听您的报价。I'll help you if I can, depending on what it is you need, General Demosthenes.迪摩尼斯，夺迪摩西尼。What I want you to do is hamstring them, get into their forts and remove the commanders. 瘫痪他们。I guess that makes sense. I'm thrilled you approve. You'll need to bring me the seals. 杀了指挥官，将军印带回来证明。Those don't seem like standard Athenian. They're not, but it will work, and that's what matters. We've already lost. The other generals disagree.But I refuse to let them destroy our chance. What do they want to do? They want honorable face-to-face warfare. Pitting our forces directly against the Spartans. We're not going to win a contest of strength against those brutes. All right. 为了钱。I mind. 好，我们不需要问，我们用有我们的神鸟，鸟鸟神驹，绝对没问题的。这么近，好，顺便接一下这个，就是你了。Here, friend. I saw you talk to my associate Pericles. From what I saw, you weren't doing much associate. That's just politics. Pericles is a good man, a fine man, just not the right man. That's not what I heard. From whose lips? 政治人物都是骗子。He was elected. Athens is the seat of the. Oh, it is.It's just that the wrong man. Did you actually need something? Or did you just want to educate me on it? Pericles is holding parties for the rich and powerful while we're under siege. What I want is for my people to reclaim control. You. 我有什么好处？哦，你这么说我这么好处。I understand the wills of commerce and the needs of the people. I will pay you. Yeah, 给我钱，给我钱。Help Athens, not me.The Spartans howl outside our city walls, create chaos among their ranks. Think about it. 好了，接接接接接。Good. Kill their commander Nabis. I'll get it. Trust me. 摧毁他们的补给，那还不简单？这我常在干的事情啊！啊，这么大声，他们都没听到。噔噔哒哒噔噔哒哒噔噔哒哒噔。Good. Ucha. Ulia. Good. 还有哪里？这里顺便。行嘞，好了好了好了，剪剪剪，
回家。哎，不是，你可能是认错人了。老头直播爽吗？你觉得呢？你是在怀疑我吗？我拿到了。啊？I'm interested. I'm impressed with you. Did you expect any? I had hoped. Most things in life. I am perhaps. If you take no risk. Exactly. I'm not sure what the Spartans are trying to find our supply line. Not if you want to. I need you. Are you sure? Warriors, yes. Thinkers, no. Kill the. I'll get you your. The sooner. I know what. 还有更多的印章要拿，到底要几个啊？算了，我不要刻意去解这白痴任务了。三个，哎呀，我杀人了！我跟你讲，三个够三个，这个白痴任务我不解了。我会先找铁匠。直播累啊、喔？对啊，直播累啊，累就累在还要回复你们这些讲一些莫名其妙的问题啊，是不是？对吧？累在还要回复，为回复你们这些奇怪的问题啊，像是直播爽吗这个问题，好累啊！哇塞！插下去过了三秒才有感觉。那平常已经被人家弄松了吧？是不是？他是平常已经被人家弄松了，所以说差距过三秒，嗯，好像有东西在后面，那种感觉。You've returned. Did you bring the proof I asked for? I think this might interest you. I took it from the commander after I killed him. Know what it's about?What do you mean? Your reaction betrayed you. Yes. The man mentioned in this note was an important. 他刚才说什么？我没有注意看。I hope this proves I can. 啊，算了。I had to make a good point. I need you to find my messenger, Yerimos. This was the messenger. 信差。Yes, it's imperative Yerimos is freed and reaches the ship. I've read it for him.Where should I? If the Spartans have him, he'll be in the old quarry.I have it on good authority. 我们要救他就对了。好，救，不用跟我们啰里七八说，救就对了。反正到最后还不是要救谁？这里啊，400多公尺，我在这里。被关厕所这家伙，关好关满哦，我给扒个6万多哎，我伤害这么高、哦，这么屌。他被吊死啊！这家伙，哇，原来他被吊死了，难怪找不到人。他已经被处决了，靠背啊！什么东西？不要跟他吵，不要跟他吵，好不好？就乳臭未干的小屁孩而已啊。Looks like I was too late for the Erebus. Seems like Cleon's messenger wasn't the only one captured.
Maybe I can help them too. 跟他没有什么好吵的啊。解放者，释放船长。400多公尺。哎，陶片在这里哦。一个箱子，一个队长，这干嘛？宝箱，海底有个宝箱，这边居然有五个，我刚好就这三个嘛，捡一下吧。现在又多了个来错台的人，有吗？谁来错？没有啦，不用跟他们吵啊。对啊，这种讲不听有问题的，带回家好好教育一下吧。我的手抓他的屁眼哦，没有看错了。我有我的手这样抓他的屁眼，可是我想要先捡完宝箱嘞，我可以先把你丢地上吗？对不起，大哥，你可能要先在这里休息一下了哈。哦，我先把宝箱跟陶板啊撸一撸，好不好？待会再来带你回家，好不好？就这个，哎，陶片，然后还有两个宝箱，一个队长。在这里，一想到台湾未来交给这种人，就台湾要垮了。也不是这么说啦，只是说他们现在还没有成熟，懂吗？小屁孩谁没有当过嘛？只是我觉得，唉，要说我们要去宽容吗？看，该怎么宽容啊？总不能老是都说啊，他只是个孩子，然后就纵容吧，对不对？靠北，我也是有敌人来了。对啊，我是觉得教育的问题吧。干嘛在哪里？在上面啊。87，被发现了。哎，他看到这样不会动哦，他会动了。哎，抛不下去，好可惜哦。哎，他好大只哦。这个少说有快200公分了吧？没有超过200公分啊，有300公分有没有？他那画儿一定很大，没有啦，乱讲。他比我高，我的身高大概在他的，在他的腰，在他的胸口那里。对啊，300公分啊，巨人。以前的雅典人、斯巴达人都这么夸张吗？这么能吃，超恐怖的。280左右，要修巨人。目前看来，所有生物都是先长大再长大。当然了，因为理解力不同啊，只是不堪其扰啊，这也蛮头痛的。我们要怎么去包容这些人？每天不断的都有这种事情做骚扰。是怎么包容啊？是再怎么样的人都会被送吧？更何况又像是我们当时矿主每天被骚扰，做关于被这种事情骚扰，我们又不是圣人，想太多了。我们也是有脾气的，好不好？
好，终于解完了。哎呀，那个嘞，那个哦，看那边，事不过三。我跟你讲啊，硬要去每个都计较啊。从以前到现在啊，每一个都马事不过三了，好不好？只是一再的容忍啊。果然是极老教条。哎，休息一下啊！不会把他砍死啊？应该不会吧？啊！再一次。哎呀，另外一个人呢？吓跑了是吧？干，这个动作实在是很母汤啊！完了，果然是基佬教条。他投了干嘛？台龟要不要打完整一点，把这些问题都写在背面关键字？你说的背面关键字是什么意思啊？老头为什么要叫老头吗？如果这关键字我打上去，应该很多人都没办法留言了吧？因为只要有关老头这两个字，应该都会消失，诸如此类的。笑死，剪精华，母汤母汤。这个不好剪，不好剪啊！有了有了，赶快起来啊，瘸子 ！Thank you. I need to get to my ship. 马克利斯 ，I'll reward you well. 奥诺马克利斯，什么船 ？Have a ship. Yes, I came inland to meet an associate. You might have seen him. He enjoyed spot. Yerimos. I was sent to rescue him. We can still complete the mission. 帮他什么 ？Tell me who you are.他是船长 Tell me who Captain Onomaklis. 正在执行紧要的任务。Spartan patrols could find us. Agreed. 然后呢？你的问题自己解决。I'll get you to your. It's on the coast. What's so important about this ship? It's not the ship, but its cargo. It must reach its destination. Then what's the cargo? 工具人啊。But it's better you don't know. Why is that? Just believe me.What we do is for the security. 不是吧？我要扛他走600多公尺哦！我突然不想接他的任务啦。可以骑马？等一下，等一下，可以骑马啊！啊，把马放在，把它放在马屁股那边，对不对？不能死哟！快点，快点，快快快！哎呀！不是这样啊！累赘，放置 play， 嘿嘿嘿，他都不会掉下去的、哦，他就这样子拱着这样子，你看，感觉都快要滑下去了，好吗？这个设计也太好笑了吧！靠背。我们这个马的屁股上面是有沾魔鬼沾是吧？不轻易的滑动。好哦，强效粘胶，工具教条。对啊，这家伙不来头可不小哎、欸，这个平衡感超屌的啊！你看，怎么晃他都无动于衷。如果是女的该有多好啊！行，连这个都要支，老头是不是有病？没有，我是觉得很好笑而已。Come on！ 封面啊，下一集的封面已经决定了。
就绝对是你啦。等我一下啊，你乖乖的啊。我来捡个东西先。好，捡完可以走了。We ride。哪代主角不是工具人？有道理。但是还是不忍会想吐槽一下，开放式的世界游戏啦，以游戏历史来说啦，开放式的世界的主角注定就是工具人啦，一直以来都是如此啊。对啊，干，我被咬下来了。哎、欸、啊人呢？啊，直接摔车。哎、欸、干，我马没有死啊，原来被花豹给撸下来了。这么凶哦、喔！哎、啊，我马嘞，过来啊！哎、欸，不要啊，大哥！等等等等等，有话我说。我们的船在哪里？啊，在这里。跑回去，跑回去。开放式地图的都是工具人，对啊，我真觉得开放式地图的主角都好可怜。40公尺，这里。释放船员，杀死海滩上所有斯巴达。这个。I'll kill the Spartans, destroy their ships. 那还不简单？斯巴达杀手呢？我告诉你，还有带的主角死女友帮 QQ 什么死女友，这马能飞该有多好？我觉得应该不太可能。我想，如果这个马会飞啊，大家为了快速破关，直接给你处置。那个被鸟干扰的，嗯，我记得有一招可以跳起来攻击的，跳起来攻击怎么没有了、啊？哦，有，好帅好帅，超级没什么屁用。大地之极，好了，好，这边还有释放八名船员，中立人永远被中立，但是谁出钱最多暗杀谁。老头，如果这次刺客教条有车，会不会十个知道此事，100个人来抢？因为几乎每个人都有兄弟会帮他，这我就不清楚了，有可能会5.0哦。哎、欸，他们一放出来就直接找个椅子坐，啊，不赶快跑是怎样？把这边当自己家了，那么厉害。然后呢，我要摧毁斯巴达的船，那我就直接把他们这边的，别走啊！让我上去，拜托，求你了，大哥，大哥，别动。哎、欸，对。Go！ 移挡板。
可以直接把他打下去吗？可以，他死了，那基本上没救了吧？伤害好像还是低的可怜啊。等一下，我怎么会不会有种杀不完的感觉？这会不会也太多了、啊？就开船杀好像比较快一点哦，有那种感觉。Good。哇！干什么东西？你搞到沉船了？哎、欸，你好，我看一下沉船了之后他还活不？哎、欸，他没有整个下去，快点啊，整个毁掉啊！下去吧你，这样成功了吧？好了，结束了，我去找船长。刺客教条好像有带主角有马子，然后马子被用死，好像是大革命那一代。工具人就算女友还没了。大革命我没有玩。You've done others a great service. On my return, 因为听说 bug 很多，那我就不碰了。Well, you did mention payment.More than that, you will have earned the favor of some. 那应该会很有帮助。The way the world is now. What do you mean? I've said enough, and my ship awaits. 希望有缘再相见。我们以后会不会再遇到他？我们的选择就是拯救他这样子。我记得好像曾经有传闻说。有传闻说会有什么高科技刺客教条的样子吧？希托尔，看起来好老。When was the last time I saw you? Cephalonia, that job for Marcos. Remember, we ended up back to back, surrounded by angry pirates. 那还不都要怪你？你看我的表情好鸡哦！你不觉得一直维持这个表情，然后呢都不说话，我觉得这好恐怖哦！你到底在盘算着什么事情？你在打量什么？基佬教条？而且你如果啊，把他的脸从正面切割下来，他现在的状态啊，是可以同时很震惊，然后又同时想色色的事情，好恶心啊！这是美好的过去呀、啊。As I recall, I had your back. Polish your memories like you would your armor, and they'll make much better tales. I'd heard rumors you'd settled down in Attica. Always thought you'd die with a blade in your hand, not open up a shop. The blade I always thought I'd take with me is missing. I could use your help if you're willing to assist an old friend. 找刀？ You mean Arpi? 他的哈尔佩不见了。I'll get up. Don't do. Hey, that's why I'm a. I should be going. Remember, we don't. I won't lower myself. 寻找你的哈尔佩，患难之交。
找到西托尔的剑。哎，你是铁匠是吧？快点，伊托尔 ，Alex， 快点帮我升级啊！免费的啊，免费的啊，在那边。I should be going. I won't. 啊，算了，杀掉就算有了啊，我懂了。附近的尸体只要有捡过，它就会有点类似像范围索取，你知道吗？范围吸取的一个概念，所以我应该是有捡到。哦 ，UBI 这么设计，应该也是防止像这种敌人飞到那种建筑物里面捡不到的一个窘境吧。但是比较尴尬的是，如果这个范围内没有其他尸体的话，那就真的捡不到了，那就是算你哦，超级倒霉。超级倒霉，这没什么好讲的。50级，我怕了，对不起大哥，没事没事，对不起啊。那只熊在抓了，他看到50级的佣兵吓到了。最近两边开，身体没有多保重。什么两边开？什么东西是两边开？你是说你吗 ？Glad you're back safely. Did you get my RP? 有，找到了。我没找到你的剑，我找到了。Yes, I've good. And what? Good. 快坦诚吧！ I have a feeling there's more to the story of Arpi's disappearance. What? Come now, you've always had such a suspicious mind. Still seeing conspiracies everywhere, are we? You've done me a great favor here. Let's not sour the celebration. 你还是欠我钱，算了，别放在心上。Getting Arpi back wasn't easy. You truly are a mercy. I learned from the best. Of course, I'm happy to pay.Even if I don't swing her anymore, I'm glad to have. Take care of yourself, Vitor, and try not to lose anything. 我没有很注意他的那个剧情诶，意思是说他把那把剑本来就是要拿去卖掉的，对不对？然后卖了之后反悔之后，要我把它夺回来，是这意思吗？啊，不知道，而且他又有另外一个任务了。老头是不是郭董儿子？怎么可能？想太多了。传奇佣兵那个是最近更新的吧？你打不赢。魔物猎人世界还是有在玩啊，但是我没有开直播啊。我 no no life 哦。哦，对啊，我现在最近都两边开啊，对啊，没有错啊。哎呀、啊，我是蛮超的啦。我是蛮超的啊！我们刚才见过梅瑞，他现在在那边关枪。请我抓小偷？去什么救谁？解救他朋友？逃走的船。北边的军营，为什么要救他？Remember that trouble you and Mark? Yes. Yeah. If we're not going to look out for it, 好，机车任务，笑骂游人的西托尔，飞雷神，欸，居然没有死！你知道全世界只剩你一人了吗 ？Good. 我应该全部杀光了吧？好，刺客教条好像有一代是女生的，其实有女生的代数应该已经有三代、四代了吧？这一代也有女生可以选啊，然后枭雄也有女生可以选啊，然后还有谁可以女生可以选啊？忘记了 ，Maggie 啊？怎么马有翅膀？哦，那个是点装，那个是点装。老头，我是帅哥，好，你超帅。
恶魔猎人，你有直播四代四？四代的话，等我这边全部跑完吧。反正我一定会在明年一月结一月二五代出来之前把四代玩完的，你放心。在准备刺猬的饲料，你现在开始养刺猬了，哇塞！这么帅啊，刺中啊！飞雷神，那个是技能，那个是技能，方便你暗杀用的东西。睡觉去了，好 ，OK， 辛苦了，辛苦了。阿莫，阿莫出现了，上班上班。好可爱啊！拍照留念。什么眼睛啊 ？You have my thanks. Oh my thanks. 他跟着我吗？凶残！我要吃肉，还有那种感觉有没有？我要被夹吧！刺猬可爱照片会贴给你看，好啊。欸，我最近想要养那个，你们知道摇尾蜥蜴吗？好像是在哪个沙漠的一个摇尾巴的蜥蜴，它长得超像方舟里面的刺蜥。然后我有去查那个相关的那个资讯啊，好像有人在卖，那一只很贵又不好养，可是我觉得那好可爱哦，好想养一只哦。护送它到船边。在哪里啊？你的船在哪里啊，大哥？怎么一个几公尺，一个几公尺的？这里是不是？然后我又看到说，好像现在已经没有人在卖了，还是怎样的？没得买就算了。哎呀，你会不会过来？过来呀！天哪！这种 NPC 真的是有点问题啊！我一定要从正门出去，这样他才爽，就是了。好吧，乖乖的从正门走。他眼睛是变色龙，不然怎么双眼不对焦？我不知道欸，那个是已经稀康的爆了。别养那种蜥蜴，爬虫类很需要时间去照顾的。我有去上网查那个资料啊，哎呀，就真的非常需要时间去照顾啊。然后我想说，我这个人叫你笨多啊，还是算了。哎，快点跳下来啊！行，你可以的，你可以的，快点下来，快点！啊，妈的！他真的把我当智障哎！我要把他带下来。竹鼠可以吃，当然，这个竹鼠已经啊、哦、中暑了，不如我们把它煮来吃了，好不好？他就在那边碎碎念，你不会下来就算了，还给我在那边啰里七八说的。这边你可不可以下来啊？我很担心，我跳下来他又不鸟我，你知道吗？还是我人过去就算了啦，不用护送他了，好不好？如果可以踹人，我是不是可以直接把他踹下去啊？欸，我想试试看这一招，欸，等一下哦，他站在这里嘛，对不对？好，你不要动，你不要动。啊！等下我摸怒气啊！我有，干不能踹，给我下去哦！哇塞，金刚不坏，好，我放弃，我是把技能改回来好了啦。那完全踹不下去啊！
先储存吧，等一下死掉。没有没有没有，踹不下去了，不用了不用了不用了。我在想办法找路让他走啊。看哪一个？这边。好啦好啦，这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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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总算有一个啊，很适合这娇生惯养的白痴 NPC 了。亲爱的，这里啦，来来来，跟着我走，没错，就是这里。嘿，没事没事，不会要你去爬，也不会要你用跳的，我会让你用走的，这样你满意吗？好不好？就是这里了，可以吧？三小啦，不要啊，大哥，我很忙啊。What the fuck？我的 NPC， 三毛，练苗啊，这苗啊，怎样？我要洗，妈的嘞！哎，我任务失败了，别别别别，这样子也算是一个结局哦。啊！我们要回去交差咯，抱歉哦，在路上被山猫咬死了。不好意思，你的队友实在太北蓝了，白痴白痴的，我受不了了，我叫山猫去咬他。可是他这边还是要我走到这边来。哇！瞬间移动吗？等一下，这是刚我救了人吗？哎，不是，来我再讲一下。Your friend didn't make it. 靠背要死了。Maybe it's better that way. 也许这样比较好啊。年迈佣兵，当年还有机会的时候，但愿自己还能在乎点做点什么。早知如此，我就把他弄死了，我还那么累啊。他都不在乎哇！今天至少多，好爽哦，一万七，真小。哎，那个佣兵啊、哦，我的刚刚那个白痴 NPC 被咬死，我的表情大概是长这个样子。被咬死的时候，我的表情就像这个花豹一样，傻眼，超级傻眼。好了，交任务，我们剩这个解放者了，受不了。真的很像，有没有？那个花豹把他咬死那一瞬间，我表情狰狞。百分之百像。不过结果也很傻眼。对啊，西托尔完全不在意耶。啊，我那么努力的把他带回来，是在冲三小。没啥啦，我拿到经验值跟钱我就满足了，好不好？看到这一万七的经验值，啊，忍受着这种娇生惯养的 NPC， 然后呢，好不容易快到了又被山猫咬死，这种挫折，我可以接受，我可以忍。啊，佣兵的生活就是这样子，当佣兵也是很复杂的，你知道吗？有的时候，你所做的事情，你以为看似你已经很努力了，别人根本不在乎，就跟你的人生一样，没有要乱讲的。有没有这样突然讲了之后，有人默默流下泪呀、啊？两行泪流下来了。老头说的真对，我的努力都被在别人的眼里都是个屁。这么努力有什么屁用？哎呀，这是什么东西啊？为什么会有这个啊？砍西？为什么啊？是 bug 吗 ？You took far longer than I expected. There were complications. In what way? Your messenger was dead by the time I arrived. 啊，对，那时候我们找到他，他死掉了嘛，对不对？And the ship sailed. So, 船长也顺利出航了。Poor Yerimos, but I should be thankful. 耶瑞莫斯怎么了吗？You don't seem very concerned about
poor Yerimos. Every struggle has its sacrifice. Yerimos. What's in Mytilene that's so important? Mytilene people. We need as many allies as we. 快付我钱吧！闭嘴。You'll be amply compensated. You have done. 多少？1000块。拔屎拔尿，救你的卧底，救你的船员。你在那边给我1000块。哦，这么近不打一下，怎么对得起自己？所以说这条线到底是什么意思啊？是这个人所走的路线是不是？因为我标记他了嘛。所以说我们可以知道他的路线，这是我点了某个技能之后才出现的东西吗？欸，往你身上的武器啊，大哥！我！啊！啊！啊！靠北会不会太多人啦、啊、你们是有病啊 God 对不起大哥我错了有点后路行不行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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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个两个我的三个你看，他们两边打起来，是我错觉吗？哇，中毒喽！单挑啊！以多欺少，算什么男人？喂，再见！谢谢武器。我要确认击杀，烦死了。有一只狼在帮你，然后他就死掉了，真假的？哇，这是什么武器？又来自35级攻击战士，干！看到你的 ID， 我决定了要跟你来较劲一番。攻击战士 ，Go go go！Fucking fire！攻击战士是不是？这种白痴 ID。My friend, our end approaches. Ah! 怎么又来一个啊？这谁啊？他帮手是不是？
suffering. This is coming, friend. God, 该死了。这家伙是怎样？为什么他上面有一个框？这是何方神圣啊！这家伙，何方神圣？啊，他是神教哦！哇，这神教成员这么硬啊！神教成员呢、欸，好爽哦！阿基里斯的凉血，我们看一下刚刚打的那一把，这里匕首，刺客伤害13，武器可以直接变剧毒，换了，越来越屌了。就在刚刚的地方，不是啊？刚刚我知道在刚刚的地方啊，但是因为刚刚大混战，你知道吗？我已经没有方向了。换一下，毒刃，毒死你这小王八蛋！哎呦，很会哦 ，Sparta Stotolim， 哇！是不是毒刃？而且如果要这样的话，我就不用荼毒了吧？我记得我有荼毒技能嘛，可我都没学。永远的永久荼毒，强化能提到25%。那这个荼毒的强化是会直接套印在武器身上吗？By Zeus, I would have been gone there if it wasn't for you. Lucky I came by. Pleased to make your acquaintance. I'm Epi.Well, Epizelos, but my friends call me Epi. Not that I have friends. 我们，但是我没有什么真正的朋友，就跟你们一样啊。You have the look of someone. 没有真正的朋友啊。你看起来很有学问。You have the look of someone who, spends a lot of time reading. I don't look like much. It's true, but when discovery knocks, what other choice is there? I have in my possession.A Mykenaean tablet. 神圣的坟场。Good for you. Mykenaeans were known for their elaborate grave sites, full of precious things. 因为宝藏，我停了下来。Ceremonial swords and daggers. 我会不会因为这样遇到牛头人 ？If you escort me, 我去啊！来，跟我走。跟着你。The fates have been known to have a sense of humor. Happening upon you, hero.Is fortuitous. Glad to hear it. 这是佣兵吗？ So, 等我一下啊、哦！不要让人家阻碍我，清掉。You dig through book roll? 学的会更痛吧？ Well, yes and no. 那么多尸体。That's what farmers do. 直接赋予毒属性啊、哦！哦，等下再去找铁匠。To break it to you, but clay pots and dirt.Aren't that wondrous to most? I've dedicated my life to it. It's so much more than. 原来是擅长研究古文物的朋友啊。It's who we are. Knowing where we come from tells us where we are headed. You educated people and your riddles.
Some people don't care about the past. They only want to steal something that will make them a few drachmi. Imagine that. Hard to believe. My peers are no more than treasure hunters and art dealers. 宝藏猎人加艺术品。These ruins and relics are notoriously hard to find. I found this one through clever searching and deduction. Tell me more about. 我可以这样杀他吗？然后我们的 NPC 又死掉了。Some tales speak of objects made by the gods. Yes, the gods like to play their hand on occasion. Think of this, Mistios. How would you like to have had the gods help you in battle?A good warrior doesn't need any help from the gods. 怎么那么远啊？ True, true. But think of what we might find there. You think we'll? 我觉得我抱着他用跑的都还比较快嘞。Now are you interested? I certainly am. 那壮卫兵，神域者，就是这里啊。神域洞窟。The Oracle of Trophonios.I wonder if the cult's working here. 三个宝藏，等我一下，我要在外面先叫伊卡洛斯，好，让他对一下点出来，我再进去嘛。好了，三个宝藏点都出来了。等等，又被狼扑倒。啊！他引叫了一下。哇，这是怎样？同乐会吗？就这样子，没人敢进去。哭了你妈的！你在说啥笑？哭了你妈的！哈哭了吗？塔塔，这是很有意思。What's this? Stay back.They seem drawn to this place. I hadn't expected that. Does this have to do with the Mykenians? 麦西尼文明。No, it must be related to Trophonios. I'll observe them. And fine. Wait. Take this steely piece. See if there are marks. 他给我什么？板子？把石板还来。好，我走了。Not much of a burial site.Mules are buried in higher places of honor. 这里根本不是坟场啊，好像有人居住在这个地方一样。这有袖剑吗？哎呦，玩这么久还没有袖剑呢，这一代是不是没袖剑的啊？你看，依照现在格子来看，没袖剑的啊。这代没袖剑呢，人家起源至少还有。现在连袖剑都没了，突然这样子一说，好像真的没有哎。捡东西。他根本就不是刺客了，是佣兵。没有啊，该怎么讲？每一个故事，每一个刺客教条后面的故事一定会接着刺客啊。即使他现在是佣兵啊，懂我意思吗？就好比起源的那个巴耶克，他本来也不是刺客啊，是后来接受了刺客大师还是什么之类，我忘了。好，然后呢，他就变成刺客组织了，然后会秀剑，对吧？那这一代完全跟刺客没有关联性啊，对啊。关于刺客这边所有的讯息，这一代完全都没有任何一个消息。以之前起源最起码还会告诉你啊，刺客的那个始源在哪里，起源啊，刺客的起源在哪里啊。这一代我现在玩了，但至少有百个小时了吧，完全没提到哎、欸，没有提到啊，就完全都在讲他们罗马希腊这边的东西啊。The steely piece looks like it can be placed. 就这个板子放进去，哦，原来是悠游卡哦，
哇，原来古代科技就有悠游卡的功能了。哎、欸，那这样子说，那个地方跳下去，是不是有宝箱可以拿、啊？